本节目由数码回收小程序韭菜实验室回收自己赞助播出。最近啊，有不少的粉丝投稿想让我们去试试海鲜市场里面的网吧倒闭电竞椅傲风同款，秒杀市面上1000块以下的所有椅子，价格呢却只要100多块钱。这粉丝老爷们的要求啊，肯定要满足。老规矩，咱们去买它5把。不想当韭菜，踩坑我们来。这把工厂倒闭特价处理只要159，买了。这一把呢，实体店不干呢，219，还是按摩款，买了。还有这把皮卡丘联名，只要319，买到就是赚到。当当当，信仰之眼，这还不冲一波，529拿下。那最后一位也是重量级了，傲风玉龟狗。这是什么网咖？全用傲风，满满一卡车，好像可以捡个大了，只要649，买了。为了让大家直观的了解网吧倒闭电竞椅和正常电竞椅的区别，我们斥资1499在旗舰店购入了正品玉桂狗联名款电竞椅。后面我们把所有的电竞椅都暴力拆开。画面惨不忍睹，兄弟们记得看到最后，也别忘了三连点一点啊。 2000 years later。 觉得这600椅子中哪一把最靠谱呢？请把你心仪的对象打在公屏上。这一次我们找来了办公室身高体重各异的4位小伙伴，让他们来体验一番。1号坐垫最薄，弹性最差。2号坐垫弹性好一点，但是仔细一摸啊，这里莫名其妙凸出一块，做工极差。待会儿拆开看看里面，差点忘了，它还有按摩功能，就是这一个。大家给这个按摩打几分呢？表演时间到，咱们直接开拆。我靠！1号的坐垫和靠背是劣质的合成碎海绵，这东西一碰啊就掉渣，堪比黑漆棉。就这还不舍得多给，靠背这里皮子下面就是木板，而且啊，大家看这木板，你说是刚从工地拿回来的，我都信啊。护翼架子呢，就是用泡沫一夹，骨架、零件也都是锈迹斑斑，不知道哪一天就会散架。2号和1号一样，也是脏乱差的重灾区。碎海绵、工地木板一个没落下，木板上呢有水泥，还有洞，这真的牛啊！3号拳手之前没人看好，但是体验以后啊，大家竟然都觉得还挺舒服的。做视频的这段时间呢，他一直被摄影小哥高强度的使用。当然了，他的问题也很离谱。每次做都会发出类似于放屁的声音啊，是有点尴尬。我操，就这，我做了半个月就这，我操。3号的内部构造和前2把椅子几乎是一模一样，用料也是一样的差，只是套了层好看的皮，价格就涨了一大波，垃圾。4号信仰之眼的评价呢，有点出乎意料。坐垫很厚，弹性也还可以，靠背用料也很足。那这把椅子呢，看着就是两个字，扎实。大家觉得4号会不会翻车呢？兄弟们，把老实人打在公屏上。4号没有碎海绵，也没有工地木板，坐垫是一大块海绵。加上松紧带和钢梁，用料呢很扎实。护翼位置的钢管跟前面几款一样，用泡沫包裹。最后就是5号和6号了，真假傲风大战。如果事先不说谁是正品，再调换一下价格，大家还能分辨出谁是正品，谁是假货吗？不得不说啊，这假傲风还是有点东西的，但是东西不多，真假傲风之间的不同蛮多的。头枕、椅背花纹、坐垫、扶手、脚托都和正品不一样，这么显眼的地方都没有抄好，甚至啊，连傲风的字母 T 都 P 歪了。你行不行啊，细狗？当然了，
假傲凤也并不是一无是处，他在调解角度竟然秒杀了真傲凤。模拟夜间考试完成，请关闭所有灯光，请起步继续完成考试。因操作不当造成发动机熄火一次，扣十分。兄弟们觉得他俩里面会不会也差很多呢？就不拆不知道啊，真假傲凤皮子里面也不一样，假货的皮子比正品的薄，而且内层呢更容易掉。我们用小刀划一下，假货直接裂开，正品呢必须要多划几次才会有痕迹。支撑上，假货坐垫下面又用了烂木板，这真傲凤啊是钢梁和松紧带，假货的骨架基本全生锈，而正品的呢很干净扎实，靠背区别呢也很明显，假货只是几根铁管。看这敷衍的焊接点啊，正品靠背有三根松紧带，也有铁管支撑，焊接处呢也做了处理。包裹上真假傲凤区别也挺大的，假傲凤和前面几把一样都是泡沫一夹，中间的大缝隙加海绵，真傲凤呢用的一体式的海绵，质量、弹性、贴合度都碾压其他椅子。但最无语的是脚垫了，碎海绵、烂木板，600多的产品啊，出现了这种情况，假傲凤本性暴露无遗。果然，细节见良心。这也是六把椅子里面唯一一块干净的板子了。6把电竞椅全部拆完了，整整3000块钱的大洋当场报废，成本爆炸。那看过瘾的兄弟们，让三连也爆炸一下，这次一定好吧。视频最后啊，兄弟们可别忽视电竞椅的安全性，特别是价格超低的电竞椅，注意气缸安全等级和防爆钢板，不然啊，大家也不想哪天突然局部出血吧。这六把电竞椅情况如下，一分钱一分货。一号、二号、三号气缸虽然有 SGS 和 BIFMA 的认证钢印，但没有标注等级。四号、五号、六号椅子用了3级以上的认证气缸，防爆钢板呢也都有，大家基本可以放心了。好了，网吧倒闭电竞椅踩坑圆满结束了。网吧倒闭只是噱头，低质产品才是真的。这些电竞椅只有碎海绵、工地木板、生锈骨架和劣质气缸。最好呢是不要购买。如果大家还想看别的踩坑视频，欢迎大家积极向我们投稿，要是能再来个三连的话那就更好了。好了，不想当韭菜踩坑，我们来咱们下期视频。